好看。你说你和胖虎怎么都那么霸道？怪不得一个叫奶奶灰，一个叫老爷灰、爷爷灰的。以后给你俩放一起，你俩互相瞅不顺眼算了。同意。相看两不厌。想看了，两讨厌。没有你和我，相看两生厌。没有你和我，你看。我现在还得提防着点儿胖虎。老干部突然玩儿太奇怪了。哎，好看，来，奶奶灰。偶像快，偶像来，哎，这才像个男人，这才像个猛男该玩的游戏嘛。继续。好看。宝宝不怕的。宝宝那回我看着跟他对打呢，宝宝也不是那种，这宝宝就不爱打架，有机会也还手。咱宝宝也玩看，哎。那以后拿这个都让他们玩玩。现在地方太小了，能换大房。对，我就寻思到那个上面，到上面那个大阳台。大阳台，果果也玩。来。在这儿呢，这儿。英俊，你先别挡着，看看大帅，大帅刚才终于扑了两下，哎呀，太难得了，咦咦，哎呀，哎呀呀呀，你瞅瞅，你，神神叨叨的，来，顺便可以挠挠爪子，大帅。英俊在吃食呢，打扰他一下。
哎呦，不知道在哪呢。昨晚睡觉时候，嗯，没找着，都没看着他。孩子了。闪神，偶像，你还叫啥？还烫手啊？在这儿呢，在这儿呢。